是丫丫早就咬了一口了。对，要是人家走近一口过去了，他有点怕你。这鹅比较老实的，给它包这个尿不湿，它动都不动一下。要是丫丫老就在那里用嘴巴去咬，哎，如果它要是肯包尿不湿的话，都好了。给它包个尿不湿，可以。那它就可以。在那家你里在自家里由转活悠，动，不用放在阳台上。主要它掉毛就烦了。对，丫丫那是掉毛的时候，家里满家都是毛，又去咬了。那个盯着咬个不停的，它不是在，它是在咬自己的翅膀，没它有，是女包。我那里有一个袋子，我忘了穿到前面去了，不穿的话一下就掉了。它要掉毛了，啊，它开始咬掉毛了。它把毛咬掉了的，还是不舒服。啥呀？啥？啥？啥？他也会跟你吵架。别扯啦，我走了，你慢慢在那里扯吧，我走了。也是一只粘人的小鹅，帮他把那个尿不湿给取了，老是在那里咬，羽毛都咬落了一地。I love you, you love me, Mish ice cream and tea. I love you. 还是不吃青菜，青菜肯定比青草要好吃呀，它要嫩很多。这是傻鹅。青草它一口就吃了。昨天的青草还有一点没吃完，放在这个盆里。羽毛都没长齐，有啥好捋的？哎呀，你怎么这么贱呀？